又是新的一天，热豆子、鸡蛋、黄油、酸奶、果酱、辣的沙拉，里面有青椒、胡椒、橄榄、西红柿、黄瓜，还有橄榄油。这边是一个蔬菜沙拉，昨天有橄榄的，今天没有给我放橄榄，因为可能觉得我不喜欢吃吧。日常的饼，再加一个矿泉水，就是希瓦的早餐啦。这里环境还是很不错的，看，我刚刚一直在找那个椰枣，是从哪棵树上掉下来的？刚刚没有找到椰枣是从哪棵树上掉下来的，我就到这个酒店的迷你吧，给大家来看看这个椰枣。喏，这个就是西瓦最著名的椰枣了。头一颗它的椰枣树，头一颗它的椰枣来吃一吃。这是这里的主厨，这椰枣超级好吃，而且价格很便宜，应该就十几块钱人民币一公斤吧。我走的时候就想去买一点带在路上。西瓦是很多埃及当地人特别喜欢的景点，这边的茶叶也好，椰枣也好，也是他们的最爱。那我现在泡在酒店里面，享受一下西瓦的放松时光吧。晚上6:45，听听这个，享受天际的经文。每天好几个时间都要听到这样的音乐，在西瓦的上空飘荡。大家到西瓦来，到埃及来，一定要备好驱蚊水和蚊香。我这几天快被咬死了，我真的要被咬死了。天哪，我竟然在西瓦遇到了这么多中国同胞，而且我们是在同一家酒店。刚刚我站在这里剪视频的时候，就看到他们两位。我以为是日本人呢，后来跟我说了中国话，我说天哪，遇到这么多，然后他们邀请我现在一起吃饭，太幸福了。这几天我都是一个人。很快，我们直接可以在抖音上看到我们自己，还有在今日头条和 B 站，可以的，可以的 ，B 站。所以你们都是常驻埃及的，是吗？对对，常驻埃及的小伙伴，终于遇到啦！